妈打出来，这边打网弯，哦，但就打出来。差吗？有许多人死翘。接这个是什么棋啦？那不能怎么办？就这挡样。住啊！就刚刚那图啊，一定还有别招。刚刚那个飞不太行，不好，46个不大，应该再压一下。风外面有什么不行？就一路压下去，一路压，一度压。然后再飞一个那。你要先冲这个，是不是？你现在手上什么招？就刚刚那他招直接向下冲打就飞，然后我打接，然后你现在走这个，你现在那个现在为什么不打一个长？对啊，有点看不太懂。现在然后就这样现在要就你这一打，撸出来这，不是就是这先手。撸，打一定要接它。来，你来我来，你来。你来加，啊我来是很大吗加，真掉，哇，你要压，掉，这真的掉吗？真蒸不掉，多真不，真不掉。好，换这边这。哦，谢谢哇，谢谢。有下大米真的。哇，很惨。你赢真好，我赢你一个好。为什么不打掉？没有我懒得打，打不到。黑的这个先打，这次有点大。就是什么？哦，你说接这先打，然后它接起来。哇，细腻，哇，厉害！杀光了，杀光直，接顶上。杀光了。巨肥，接33，这还能走这个的啊？这味道跳一个。跳一个，这样跳一个会是能被挖吃到什么哇不？是打猪脚。啊，为什么不挡住？亏两目，这很小啊。龟两木，为什么不挡？哎，真的。啊，这是啊，可是这个贴不就先手？这样黑的大败。最好是对啊，打白这个黑的肯定败，手机的对，味道看起来有败。味道很香，我手机这味道超香。而且就算贴一个先手就不便了吧？那给你两木，我靠！为什么不 Q 的吧？两目哦这样贴也是先手。吃这个，啊，贴先后手长。吃这个大。哦，贴吃这个，你拐出去不是一样被挡住？说个刺。不知道，不知道大不大。但是赢了，那赢这样有赢啊？好像要赢的是。这样没有赢吗？猜个2不是赢吗？赢歪了，这样没起啊。赢歪了，就挖一个打一个火车，不然赢歪了。所以我用 Q 的，巨的，挑个就没就好啦，啰跳嗦。就没起。他到底要干嘛一？个人挡住，一个人跳，一个人跳是怎样？这下不赢啊，对手随时变来变去，你都不让你想。啊，这个就赢歪了，这样赢歪了。到底要下哪里啦？挑啦，好，跳随便，最少。啊，这样还不赢歪，下辈子买单。还有这猜猜二连班。连吧，哎呦，又把它蒸掉了，怎么办啊？还不用赢都不用那个啊，不用你真掉下面就好。然后你们被欺负了。不是啊强啊！啊，这岂不是赢歪了？赢歪，赢歪，真赢。你怎么会断那个吃那个垃圾？是因为断哪里是垃圾？刚刚那不要断个半外面。刚刚那一组啊，平常那一组，这3个吧。超大。这真有撞。赢歪了，哎，刚刚小七没有来就抖一下，痛废。哇塞，你这来的真是那接一个补一个猜2好了。还没都赢了。旁边赢很多，旁边赢10步。我怎么斗一下？怎么黑的怎么那么少？没有，不然痛废。什么啦？你晚上会被逗一下。明天捍卫老人的尊严呢？哦，对，你还要跟那个啊，老人怎么火追啊？鸡没有，他要对火鸡。那为什么跟老人？捍卫老头子的尊严，老头子都被电，唉，老头子他加起来十几连败。不太好哦。我已经那个4连败。哎，那我不要是要走吗？我已经4连败。那个头，我操，这个头，老头把那个脚杀掉。 relax 一下。哦，那头，这个老头这个老头，弃掉这里好，好，这老头好，把这里杀了吧。好，老头要把这里杀了。吃了那一这杀得死吗？大问号。杀得死这谁杀谁啊？哎呀，
抢先，抢什么先啊？打一个被吃光了啊，不是你比刚抢先好一点跟抢先跟被搬一个抢先不是一样？靠啊，这样没有起啊，这样活不了啊。我不知道多，一颗活了也输啊。活了也输。不是啊，你这不是一样？这感觉有起，这感觉不一样啊，这边多一颗，我一样。交换，啊，不是一样的东西嘛？有洛阳道理。是不是有道理？啊，你这个打后手，告诉你，你现在这个变先手有。道理。道歉，快点，10秒。快点！不道歉。而且这为什么搬外面就是你不道歉，不反省啊！这傲慢很血。没有羞耻，太傲慢了。道歉10秒。阴狗，啊，我不是到了吗？我不是摆了吗？你不是来了吗？我这不是来了吗？你不是看到了？他们说压一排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压，再压，哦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另一个比较好笑，好不好？再压，然后再飞 CNN。记者说什么雨太大，那个灾民哎，不了解这个严重性。哎，你刚刚这个是怎样？这一图更快，更等一快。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啊，这打吃一冲了什么东西啊？挡住。啊！我现在断这个有什么不一样？对嘛，我就是我这不是已经便宜我多了？原本就是这样讲。我怎么发现主席都没在讲话？主席，我现在只听那边主席超安静的。没有，他现在听我们在难道有唱起这个蛙？唱起。有吃到吗？哇什么？我刚被嘚的，我已经不知道该说什么。超想睡的。我要吃掉啊！走这，我要吃这里啊！吃掉啊！就吃掉就白亏了。这吃这个营养开花干嘛？什么？是这个白的可以，我投白的饮料。了。这我投白的饮料不。行，你再告诉我。这黑的要干嘛？不行。这怎么会投白掉？跳还不是杀了？摆一图，你那最好杀了我。换你。摆一图就结束了。对，你看在这边摆，那你这不会有危险？妈的！我那图就有机会。跳一个这边是怎样啊？你看还在炒这个不营养的，哪里刚刚是讲海土啊，啦？你这再花一手杀死我！飞就好了。飞哪里？压飞一个这摆的。好，那刚才那图继续。这图到哪？在这里啊。对，飞一个。你快啊！当局者讲话啊！有道理。当局者说有道理，太没用了吧你这个当局者。你看我摆图连豆都想摆。这都死哎！好，哪里死了？这2个死的啦。哪里死了啦？啊！这2个死的，哎呦，哎呦，这还是2个死的。可以啊。挂这里。等中间这样不会被抢。这2个可以呀。交换呐。哎呦，我不想打这里。不行了啦，换我。好，换你。对，这不晓得。是摆的比较有营养。哦，我断一个，我要继续摆。断一个，他不想摆。我先断一个，断一个硬的，并贴一个。贴一个还并一个。烦呢。我要贴一下。打掉好没不是，这样怎样？那气都听洛阳在唱歌，我就我看不懂。上面那块还会死啊？你中间不是又多一些线手？这不断掉是怎样？这断掉最好有问题，会死。就断掉，为什么断掉？断掉什么？断掉是冲刺。哇，我打打这个，一个是怎样？哎，打这个，打这冲刺。照吃啊！连接。哦，踢掉太响，对不起，看错了。哦，迟到还乱发表意见，道歉，道歉10秒，还要数一下。听说有人很无聊就数人，听说有人他们12秒。不会是不是这样也赢啊？刚刚小金那招死完就赢了，这先手打，这边随便走一走。那干嘛死？你就直接贴住就贴住不就先手？黑的好了。直接这样。黑的赢了，因为这块杀不死啊，这块会不会死？最好会死。都不会死。啊，这边中间要多一些。啊，他不是要把这贴掉？照片你摆不好啊，我怎么觉得你还可以啊？被牛的。这什么意思啊？长气呀，长气，然后再跳出来。 245、先看246、先看再说什么意思？对嘛？我们用棋盘上当老师，你不要在那边嚣张哎！啊，你这不死啊你？这什么意思？棋盘上当老师。对，这一句话要写一下，棋盘上当老师，唱句酒。这真的是对我在另一个方面是用那个当老师，对
告说什么没有遇过，我就让他遇过，因为这个一定要在上面才能当老师，不然他不相信。没有，他这个一生已经